加特林烟花炮。今年有一种烟花在国外卖的特别好，每当有集会游行都会被人抢购。你看在游行上大家庆祝的多开心，对面也用水枪压制。据老板说可以8888发，一桶有88发，可以并联增加数量。以前是过年才卖，现在是集会游行，大家都可以买来庆祝一下。你们觉得好玩吗？